用这个中日翻译通有什么好处呢？我举个例子啊，假设哪一天你去日本，然后呢，你可能你想要认识一个日本的朋友，假设你们正好住在同一间屋子里头，那你想跟他聊天，可是对不起，他都只会讲日文啊，你只会讲那个中文。好，那你起码你先用手势你先把他加入好友，弄那个 LINE 加入好友 ，LINE 大家应该他应该看得懂啊，那你就简单的讲很简单的文字啊，头毛大鸡或者怎么这样子LINE 头毛大鸡这样的，就是类似简单讲之后，加为好友之后怎么样子呢？我给各位看现在假设来了假设我现在这里待会我等一下会有一个代表是就是我这边有用一个名字，就是我用我儿子的名字当做他是日本人好了，那现在呢我是这个人嘛然后呢，我今天想要，我就先我先跟这个中日翻译先开始聊天，但是先别急着，我先进来聊天的画面之后，然后再去像刚才的把另外一个人抓到聊天室里面来，所以我就是邀请，比如说我说他是日本人，好，把他邀请进来。邀请进来呢，那比如说呢，我这边我可能就是说，比如说，我是王颖聪，不过王颖聪对不起，他不会翻啦，对，他可能比如说我是王，我是王就好，好传送，看他会不会翻，他会翻成什么？等一下，他这边注明是，你看，我在希望王です。on base 了，on base。然后他这边有这个讯息，你要特别注意他这边有讲说，你可以打入小老鼠 BYE， 他就会等于说把它剔除掉，就可以把这个人把这个假的人剔除掉。好，那现在呢，来开始换我这边了那我这边我要打那个我这边我就打日文回去，我先切换那个输入法。等一下，如果有想要知道日文输入法，我再跟你们说。等一下，我先选一下比如说我随便写了那我这边也写瓦达西但是对不起，我要花一点时间打一下瓦达西，等一下瓦达西然后等一下，等我一下对，等一下，我有个字打错了，因为不常在这个地方打日文。好，好，来，你看我打出去，好，这个人，假设我说他是日本人，打出去，我的希望リです，他马上就直接我是リ。你看，所以不管打中文，他马上帮你翻译一个日文的；对方打日文，马上翻译成中文，两方的人都可以看到那日文字跟中文字。OK， 所以这样子你是不是到时候假设今天说不定哪一天你去那个日本餐厅要点餐，结果他的日文你都看不懂，然后呢，你可能中文就可以打就是说，你就先问他有没有 line， 简单的那个什么比手画脚，问他有没有 line， 然后你把他加入好友之后，把他拉进来之后，你就说，比如说可以介绍一下菜单吗？介绍一下菜单吗？然后传送，他可能就可以帮你翻译这个东西menu 修改することが这后面不太清反正就是他就帮你翻译了，然后这时候另外一个日本人他再赶快打一下日文用打的，然后他就帮你翻译，所以这样子是不是很方便？所以聊天室有聊天室的好处，但是你要善用它。
那现在目前呢，这个 LINE 有中日翻译通识，我觉得还蛮不错的。中日翻译。现在暂时这里面没有，因为我说刚才 LINE 这个软体是日本人开发的，对，所以他把那个中日的翻译弄得很好。所以你只要把它拉到聊天室，接下来你的聊天，或者是以后你想要认识一个日本人，你就不会因为卡到你的语言沟通上的问题，而导致于你跟他聊不起来。有没有？你起码用这个东西，它可以直接帮你翻译，是不是就好很多了？好，你跟那个好朋友可能聊久了，发觉真的很默契，就可以成为好朋友，可以吗？好，那个我因为既然大多数人没有要那个日文的，没有在学日文，我想日文输入我暂时不教好了，除非有私底下需要的话再来跟我再跟你建议用哪一个日文输入法，好不好？好，其实那个日文输入法，你要打浊音，打那个什么半浊音，打那个促音，其实都还算蛮快的啦。但是没关系，现在那个至少这个中日翻译通，各位可以把它运用在下次如果你要去日本，或者你碰到一个日本人，你要跟他聊的话，至少这样子就比较能够聊得起来。好，来各位可以试一下。